哎呦，师傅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想不想尝试一下这台反手的挖掘机？特别想。特别想。拿来吧。啊，来上车啊！来，首先还是把钥匙捅进去那个地方，点火，点火会了吧？会。把空调打开，那里对，哎对，那个再拧啊，拧到底，对，加上油门，加上油门之后啊，那个你先把小臂收回来，安全锁。安全锁。对，先把小臂收回来，小臂不是伸得很远吗？你看。收小臂啊？哎对。哎呀！哎呦哎呦！师傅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哎呀，你这太快了，我想让，哎呀，怪我，这是一台反手的，你现在先把它挪开吧。那个灯掉了，灯碎了，那不是啊？啊，没关系，你那个先把那个，来，你现在往前推，你别再转向了，对，慢慢的往前推，好。哎呀，怪我哈，没有告诉你，反手的操作不太一样。来，行走啥的都一样。你现在先咱看一下右手吧，来，右手往后拉，提大臂啊，来往前推，下压大臂，来往左掰，收铲斗还是啊，往右掰，外翻铲斗都是一样的。也就是说这个左手不太一样了啊。你现在把左手往后拉，左手，你看左手往后拉成了左转向了，好，停，要不然又撑上去了。然后往前推，这是右转向啊，往里掰啊，往右掰是收小臂啊，来往左掰是伸小臂了。他这个左手呢是不太一样的，是反手的，现在你知道了吧？知道了。你下来看看这个，哎呀，这也怪我啊，不怪你，这得修了，好吧。